今天我們來聊一聊，為什麼說真正的留學，不是去了哪個國家，而是寫在了腦子裏的默認設置。很多人以為留學最大的收穫是英語、文憑、名校背景，或者一份更漂亮的簡歷。但在國際教育行業工作10多年，我越來越覺得這些都只是附加價值。真正決定一個人有沒有真正留過學的，不是他去了哪個國家，而是他的思維方式有沒有發生改變。換句話說，真正的留學不是身體跨越國界，而是認知跨越邊界。很多人出了國，卻始終沒有走出自己的默認設置。第一課，真正讓留學生崩潰的，從來不是語言。每年都有很多學生問我，老師，我英語沒有問題，為什麼還是融入不了國外？其實，真正讓他們痛苦的，並不是語言，而是思維方式。我曾經接觸過一位剛到加拿大讀研究生的學生，第一次小組討論結束，他非常鬱悶。他說，為什麼他們討論2個小時，什麼結果都沒有？在他的理解裏，會議應該像國內一樣，有人提出方案，大家討論幾分鐘，負責人拍板，開始執行。可是那次討論完全不是這樣，有人不斷提出反對意見，有人要求重新查資料，有人建議下一週繼續討論，最後散會，沒有決定。他覺得效率太低了。後來導師告訴他一句話，這場會議最大的成果，不是做出了決定，而是保證每一個參與者都理解了為什麼這樣決定。那一刻，他第一次意識到，原來會議還有另一種目的。我們總以為世界錯了，其實只是我們的默認設置不同。心理學裏有一個很有意思的概念， Default Setting 默認設置，就像新買來的手機，系統已經替你設置好了語言、字體、輸入法和各種參數，你會覺得這一切都理所當然。直到有一天，你拿起另一部手機，你才發現原來不是世界只有一種設置，我們的成長也是如此。家庭、學校、社會、文化、教育不斷把一套運行邏輯安裝進我們的大腦，於是我們開始相信開會就應該快速結束，老師就應該告訴標準答案，領導就應該負責拍板，努力就應該馬上有回報。可是當你走進另一個國家，你會突然發現，很多你認為天經地義的事情，其實只是你熟悉的那一種方式。真正讓人震撼的，不是國外和國內誰更好，而是原來世界一直存在很多種正確答案。留學生最大的誤區，就是一直試圖把世界改成自己熟悉的樣子。很多剛出國的人都會經歷類似的階段，覺得國外效率低，覺得銀行辦事太慢，覺得教授回覆郵件太慢，覺得同學一點都不積極。於是他們開始抱怨，為什麼不能像國內一樣？可是幾年以後，那些真正成長起來的人開始問另外一個問題，為什麼他們會這樣？問題從他們錯了變成他們為什麼這樣？這就是認知升級開始的地方。例如，為什麼德國人願意花幾個月討論一個方案？因為他們更希望後面幾年都不用返工。為什麼北歐企業喜歡所有人表達意見？因為參與決策的人更願意承擔結果。為什麼很多歐美公司回覆郵件很慢？因為沒有人希望為了速度而跳過必要的流程。這些習慣不一定適合所有國家，但他們都有自己的生存邏輯。理解一種制度，不代表贊同一種制度。真正成熟的人不會急着評判，而是先理解。兩種海歸最大的區別不在學歷。這些年，我見過很多留學生，慢慢發現他們大概可以分成2類。第一類人回國以後最大的收穫是學歷，
他們依然習慣用中國標準衡量一切，國外效率低，國外外賣太慢，國外服務不好，國外基礎設施落後。他們出國幾年，卻始終在尋找熟悉的中國。第二類人則完全不同，他們開始理解為什麼不同國家會形成不同的制度。他們知道中國為什麼能夠快速推進大型工程，為什麼歐美企業更強調流程，為什麼日本重視細節，為什麼新加坡強調規則。他們不會輕易越誰先進誰落後，他們更願意越不同環境會形成不同選擇。真正成熟的人不會把自己的經驗當成世界的標準。真正的全球視野不是崇拜國外，也不是迷信中國。這些年，我越來越反感一種思維，一種叫國外什麼都好，另一種叫中國什麼都最好。他們其實是一回事，因為他們都認為世界只有一個標準答案。真正擁有全球視野的人不會輕易站隊，他們知道中國最大的優勢是組織能力、市場規模、供應鏈效率和執行速度。歐美很多國家最大的優勢是制度穩定、創新環境、多元文化和個人創造力。日本擅長精益管理，德國擅長工業體系，新加坡擅長制度設計。每一種成功都建立在自己的歷史、文化和社會環境之上。他們更關心什麼樣的方法適合什麼樣的環境。留學最大的價值是第一次發現自己一直戴着一副看不見的眼鏡。我特別喜歡一句話：魚最後發現的東西往往就是水，因為一直生活在裏面，所以感覺不到它的存在。文化也是如此，真正出國以後，你才發現原來自己一直生活在一種文化裏，原來很多判斷並不是事實，而是習慣。原來很多觀點並不是客觀，而是教育。原來很多堅持並不是原則，而是環境。留學最大的禮物不是讓你變成外國人，而是第一次讓你意識到自己原來也只是世界的一種可能。這種發現比任何課堂上的知識都珍貴。真正的國際教育不是教英語，而是培養認知彈性。這些年，我越來越覺得，國際教育真正應該培養的，不是會說英語的人。英語只是工具，真正重要的是一種能力，認知彈性 （cognitive flexibility）。當你進入新的國家、新的團隊、新的文化，你能夠快速理解新的規則，能夠理解別人為什麼這樣思考，能夠在不同文化之間自由切換。這比記住多少單詞、考到多少分都重要得多。未來真正稀缺的人才，不一定是最聰明的人，而是最能理解不同世界的人，因為晒可以翻譯語言，可以整理知識，甚至可以寫代碼。但真正理解不同文化、不同制度、不同價值觀之間的差異，並建立信任，依然需要人。最後，我想送給每一位準備出國的人一句話：有人說留學改變了我的人生，其實我更願意這樣理解，留學沒有改變世界，它只是改變了你看世界的方式。當你開始意識到自己的成長環境不代表世界，自己的經驗不代表真理，自己的成功路徑也未必適合所有人，那一刻，你真正擁有了全球視野。真正的留學從來不是護照上多了一枚簽證，也不是簡歷裏多了一所名校。真正的留學是有一天，當你重新站在熟悉的土地上，看着曾經習以為常的一切，忽然發現原來世界並沒有變的是你。你開始理解不同，而不是急着否定不同，開始尋找規律，
而不是爭論輸贏；開始尊重差異，而不是堅持唯一答案。那時候，你帶回來的不只是一張畢業證，更是一雙能夠看見更大世界的眼睛，而這才是留學真正的意義。